你会看到他亲戚是不会往这边出的，很多人应该都会在做到这个情况都会放弃，因为亲戚一直往这边出。其实不用放弃，我们只要多加一个步骤就可以了。Hello，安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爷爷，欢迎回来小爷的二十进入 Encoding 教学。今天呢，要来教一下这个高压寄养哦。其实我教的这方法呢，在网络上也普遍找得到，所以呢，我就主要来讲一下在制作过程中你会遇到的问题以及解决的方法哦。希望你看完这段影片之后，可以更轻松地完成高压寄养。OK，那我们事不宜迟，直接开始吧。首先呢，需要有一个抽污水的地方，有一个抽水的地方。这边先盖一个这样的模型。这里的话，砖块是用生源水晶，然后这两个的水溢就好了。上面放一个倒水泵，出口要往这边。注意这个很重要哦，一定要往这边。接着你就可以点选这里污水，打开这个自动装罐，小人就会把污水从这边运过去。好了，运过来之后，你就可以重新点选这一个地板上有一个污水瓶，你可以叫小文来清空它。清空之后，污水就掉在下面了。接着，污水就都是水，小文就会跑去把水抽过来。那这边要注意一下，因为你这边调到的是9，所以你附近要注意有没有那个污水瓶或者水瓶，因为他们会优先把地板上的污水瓶跟水瓶拿过来，你要确定没有，他们才会去这边打水运过来，才可以做到这个效果。那因为他打水过来是直接是200千克的，也刚好我们这边要用到200千克的污水，200千克的水。那同样把它放掉，清空。水的部分我们就完成了，接着就是把这些不需要的东西拆掉。然后我们在这边放一个电解槽，那材料的部分我建议用铁矿，上面放一个气体泵，也是建议用铁矿。接着是燃气管出来，排气口，这边也放一个排气口，接管线出来，接水管、电线，自动化都先接出来。OK，那这样的话这边就可以封起来了。这边做一个房间，这个房间是储存它出来的氧气，然后就是泵。那我这边就放2个，同样就是电线啊、管道之类的。那上面这一个呢，我们等一下抽真空，所以就放一个排气口。这边改用一下。OK，那大概就是这样。盖完这个之后，我们都可以先把电线通过去，好，让它抽真空。OK，抽完真空之后呢，在以前来说，直接启动这台电解槽，它就会直接这边出氢，这边出氧。不过现在更新之后，好像这个已经改掉了。我尝试过很多种方法，都没办法顺利的往这边出氢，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如果接着水管之后，这边是一个怎样的情况。现在水已经来到了，然后刚刚有接这个自动化，然后把它打开。好，你会看到它氢气是不会往这边出的。很多人应该都会在做到这个情况都会放弃，因为氢气一直往这边出。其实不用放弃，我们只要多加一个步骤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刚刚有用到一个排气口在这边，对吧？做一个过滤器管道，这个连到这边，OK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随意放一个出口就好了，里面要选氢气，接好电线。OK，这样的话，这边吸出来的氧气或者是氢气的话，就会被运到这边，送到里面来，氧气就会被送出去。那氢气送到这边有什么用呢？只要这边有氢气的话，它以后氢气都会往这边出。我们来看一下。OK 了，这边已经有氢气了。然后你会发现氢气就不会再往这边出了。
这里就只剩下氧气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拆掉了，管道就可以通到你的生活区里面，做排气的动作咯。好了，那高架那部分就大概这样子，已经成功了。接着就是冷却的部分。冷却的部分其实很简单，就用我教你们的意面冷却，先接电桥在这边，用生盐水晶把这边围起来，中间放排水口，水灌进来，排满之后呢，这边就会高压了，那就这一点点就刚好就是我需要的量，然后就把这个排水口拆掉，然后这些管道都拆掉啊。在它上面放一个冰树，放完冰树之后，这边就放一些电桥、跳线，我建议都是用铁哦。然后就可以把这里封起来。那有时候你会看到这边水量好像有点多，那你就把这一个拆掉，等多的水流出来，这边没有再流的时候就会把它关起来了。之后我们就等一段时间，就会把下面给冷却掉了。OK， 那刚刚因为它一直出氧，一直没办法冷却，我先把它关起来，先做了一个小冷却。那现在就可以再把它打开，先做冷却再打开，应该会比较快。这边已经被冷却到20几度C， 那接下来就是最后的自动化部分。首先你要知道，高压制氧每次喷出的是888克的氧气，然后一个小人一个周期大概要60千克，所以它每发动70秒就可以养活一个小人。所以我们会加一个自动化在这边，缓冲闸。比如说我现在有6个小人，所以它每一天只需要发动420秒，那420秒就需要用到两个，那我这边大概两个200秒，这400秒。然后自动化，这个借这里，这个借这里，然后这边放一个定时器，每一个周期只会选一个点让它发动，所以这边的话它是每周期只会发动400秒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当这边数到200就会关闭，然后再到这边数到200，电解槽就不会发动了。刚刚400秒的时间已经喷发完了，那我们就可以看报告书，看前一天到底它生产了多少氧气，消耗了多少氧气，来决定你这个时间调多长。那通常都是每次10秒可以养活一个小人了，那我这边6个小人就需要用到420秒，那大概就400秒就差不多了。那如果你真的要确保都可以的话，就再加一个缓冲闸，再多20秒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今天高压制氧的教学，那希望你看完这段影片之后会对你有帮助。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帮忙按个赞，如果你想看我做出的更多二次进入 Including 教学的话，也可以订阅我，或者是你有什么想法不懂的地方，想我教的东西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。我是小叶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